记者张轩哲台中报道。台中一中学务主任黄伟立今年已40岁，担任清水高中校长，创下清中历任最年轻校长纪录，也是台中市普通高中近年最年轻的校长。今日清中举行就职典礼，黄伟立表示，会跟中区大学合作，配合新课纲实施，提供多元选修课程，提供学生适性学习的环境。上午欢迎会共邀集200多名教育界与地方人士与会。黄伟立在台中一中期间历任校务、学务主任，大力推动12年国教新课纲特色课程与教师成长，并受邀至全国近20所高中职担任课程地图讲师。今年更与台中一中教师团队一同荣获堪称教育界金马奖的教育部教学卓越金质奖。以课程领导见长的黄伟立表示，未来新课纲有相当大的规划空间，他将整合校内力量与校外各界资源，融合新中既有特色，例如音乐班、创客教育、英语话剧等，提供学生适性学习的环境，创造出学生自主学习和展演的舞台，并逐步扩展国际交流的机会，带领优质的清中卓越登峰，